看大赛直播，Live HTV。大家好，我是贾刚璐。今天非常高兴能够跟著名国手王希九段一起跟大家欣赏第五届衢州烂柯杯围棋公开赛的决赛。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希，很高兴就是又来这里和大家见面了。今天就是给大家讲的是烂柯杯的决赛，是范廷钰对石十月，悦。然后我也觉得这盘棋应该是两种风格的较量吧。那当然，他们两个都是就是年轻棋手中比较有代表性的。然后石悦一直是以力量著称嘛，大家都说他场均一条龙，就可见他是就是很擅长攻击。然后范廷钰的棋就是一直是比较注重防守的棋，我觉得他和陈耀烨有相似的地方，就是实地捞得比较足，然后制攻能力比较强，所以我就觉得这盘棋应该是就是针锋相对的感对觉，攻击和制攻之间的较量吧。是。那他们俩人在之前的交手中也是刚好3-3打平，所以今天的这盘相信应该是非常精彩。那在开始之前，我们现场记者发回来一些现场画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衢州烂柯杯中国围棋冠军赛决赛现在开始。刚刚也看到，经过猜先是十月取得了黑棋。对，刚才就是我注意了一个细节，然后我发现就是范廷钰在面对这种就大型比赛的时候，好像显得特别的放松，然后相反十月似乎看着有点紧张的样子。这样。对，不知道这个细节我观察的是不是这样。对，那我们待会也来从他们棋上一起来看一看。好的。好，那我们就先进入棋局，这盘棋十月执黑。这个也是最近比较流行的一个布局，就这样比较流对，行但的，下一手，不是啊，主要是白的一般都是想飞的，然后这盘棋它是不是就是刻意为了针对的话，它是选择了高跳，因为想飞的话，黑的都是要靠这边一路的，对，然后高跳再这样就打进来了，所以高跳，这可能是不是小范就是赛前对布局的准备。他就是防止黑棋下这种特别熟悉的套路。分头，然后黑的尖冲这步棋，我记得是最早的时候流行过一段时间，然后后来大家可能觉得黑棋不好掌握，所以就渐渐也不下了。但是不是现在又是大家都觉得执黑就是布局可选择太少了，
啊、哦，所以现在就逐渐看到有棋手在这么选择。那所以说还是黑棋的布局相对来说更头疼一些吗？相比白棋。对，先头疼一些，主要是现在大家都比较刻苦，研究的太深嗯，了，对，都很熟悉这些套路。对黑的所有的套路基本上都被白棋掌握。嗯，是的。然后他，嗯，去跳。其实最早的时候就是流行这个的时候，我就一嗯。直觉得白棋挺好下的。哦。然后那会儿我挺喜欢挖这个嗯，黑棋打吃。的，挡，挡吗？对，挡一个，然后啊。穿一个，嗯。黑的再补一个，嗯。然后以后，就是脚上还有一些味道，对，脚上有味道，这个白的布局就很快，嗯，就这是其中之一下法，然后实战白棋另外一种下法，应该也挺好嗯，的，啊，这个。对，但是就是相比普通的进行，白棋的这个单关跳跟小飞的利弊在哪呢？就是还是有一定区别。对，然后小飞就实地护得更牢一点嘛，然后单关跳就是对这边的压迫更大一点，但是就是以后被黑的逼到这里，似乎是有点不舒服。嗯，所以黑棋可能也是想在这边能够争个先手的啊，抢先在这边定型。对，然后我觉得黑的应该是要这么构思的，嗯，来实战。让黑的打入。对，然后白棋。跳，这他们肯定都研究得很透，让黑的压这个，然后白棋。白的拖。其实面对这拖，黑的第一感都是想搬下来的，嗯，然后搬下来，就是白棋面临两种选择，一种是顶，嗯，黑棋，黑的，三，嗯，白棋是还是，这个。然后这个线肯定护不着了，嗯，然后再飞，白棋在长吗？还是，搬完再长掉了，嗯。这样就是黑的这边挡住，黑的这边更厚一点，但是这边伤了一点，就先损了一点，对，这么选择利弊倒是，就跟实战图不是很清楚。实战等于是把黑棋少损一下，但是，嗯，这边也没有那么厚。主要白棋还有另外一种选择，白棋这个搬出，这个有了吗？这个没呢，没有，还没有那个。这个搬出是相当的复杂，嗯，黑棋断就是给大家就简单摆一下，了。嗯，接上。然后这一挖，黑的只好打下面，嗯，打了吼出来，哦，这样这形就成了一个，形成一个我摆了半天也没有摆清楚的一个图，啊，很复杂，很复杂。反正最后有可能是白棋把这个弃掉，然后让黑的爬了一圈，哦，这是一个很复杂的图，嗯，所以黑的没有贸然搬下来，因为搬下来白棋即使顶的话也不一定，黑的啊。也不一定好，更何况白的还有可能更复杂的选择。嗯，就等于白棋有余地，但是黑棋相对来说更冒险一点。对，他实战这个就等于是妥协了。对，妥协了。嗯，下成这样的话，这个局部就告一段落。那您觉得怎么样？我觉得现在也是受大家的影响，更偏爱实地一点吧，啊。所以觉得白的挺好的。嗯，就先捞够了空，然后以后再看你这个地方到底能成多大。对。啊，现在黑棋抢了一个先手分头。黑的这个分头，我觉得稍显奇怪，因嗯，为黑的线这么厚嘛，嗯，其实直是不是接狠一点。对啊，是不是想逼他呢？嗯。就尤其是白棋这地方又是个就是小目，这样的话你如果加嗯，黑我棋跳跳起来，出，就以后再挂进来，就还能攻这个白的。我觉得是不是这样更积极一点？好像通常在没有这边的交换的时候，黑棋这边是单分头的，对，单分头的，嗯，但是这个在这儿的时候，就是这个 B 应该也有人下过，嗯。就也不是那么的过分。但现在这边有这条铁 B，是不是就应该这么选择战斗了？就是利用上他自己的后势，对。
那你说这个 B 也比较符合十哥的风格，所以他没 B 而选择这么淡淡的分头，是不是？是不是就像我开始观察那样，他那个有点紧张的，想把战线拉得再长一点。不过感觉如果从赛前两个人准备自己的这个作战方案的话，感觉像小范更喜欢把战线拉长，对，然后十哥更喜欢接触战这样的感觉。难道是十哥忌惮小范的那个吃骨水平，或者他也是从另外一个方面想，他不惧怕跟他这个继续收。对，十哥其实他的那个观子能力也是相当的强的。对，只是这个分头确实既不符合他的风格，然后现在这种局面下也显得有点缓。对，所以实战白棋算是可以比较满意了。对，把它肯定都稳稳的。再挂这个尖厚，很厚啊。对，都是很稳。是，然后黑棋黑的这高这个拆，就是按说就白的这边这么铁又飞在这儿，黑的本手应该是拆二的吧。这样比较扎实。对，他这个可能是强调下一步的这个 B。 哦，但是很遗憾没有下一步了。主要一般棋手可能觉得这边这么铁了，然后这地方就是白棋削一个应该是迫在眉睫的。对，十哥是不是就觉得走那个白棋，你可能会怎么削一个，对，可能是怎么进来呀，或者阵头呀。嗯，然后他一会儿争个先手再逼到这个时候，这个就比叉二要紧凑。嗯，他肯定是这么想的，但是没想到小范这么的冷静，就直接都硬住，丝毫不惧怕他为这块磨牙。但平时我们一般都说，就是如果看到对方的大磨牙，要及时在这个对方收口之前先进去。但是他今天反而就很淡定。也对，他是不是对这个棋形就有过深入的了解，就是研究呢？就是对里边的一些定型手段他都很了解的，所以才能这么从容，也有可能是他可能就觉得等你，就像他实战等你围之后我再进来争取一些便宜。实战黑棋、就是、黑棋肯定是围一个。对，然后白棋去打入这个。对，他还是就放着不走。对，觉得你再围也围不大。可能他就觉得你即使虎一个，他脱脚也会有些余味。对，再从这边。但我现在在想，是不是打入的时候黑的还是应该契合一点？对，就该契合呢。因为那边白棋如果再走，是尖顶吗？可能尖这。有可能是尖顶，因为你要是尖住的话，它里边还有活角。那么坚定，然后黑的再围，这样你拖反正我就杀你了，就连活脚也不给你。这样就是双方都气势比较足了，各走各的。这样比较足，因为作为黑的一方来说，走了一遍后白棋还要脱线，对，心情上也是，就心情上很想契合一下。实战他，对，实战等于是白棋能够先手交换一局。这白棋真是实力捞得很足。现在这样黑棋不断，然后白棋再把这个跳抢到。实在是，是这种棋风太让人头疼了。因为这种他把实力捞光了以后，你如果不能成功的把你的大模样经营好，那么棋局会一下子就陷入被动。现在白棋跳到这儿以后，全盘的实控大概已经有多少？白的控拿得很好点了，主要黑的不好点。对，黑的这个怎么算呢？可以先看白棋多少，然后看黑的得围多少，这样。不然这块有30目。这块大概有11、12目，那块有10目，大概就50目出头吧，白的。那白棋已经有50多目的空的情况下，黑棋这个上面能、上面好像基本上没有目，就是具体能够点出来的暂时还没有。还没有。那也就是说，它这个下面
要围出60亩。对，要围60亩的棋盘。那看来就是这样数着一线，这样一线一线的全部围上。对，除非让你走一手，然后把这一个方块全部围上，可能差不多有60亩。是。现在是不是还是应该糊这个？啊、这样的话，白棋可能就是怎么借用一下，从这边这边来削一下。对，你就立这个，它是不是有这一点？但是立那边，感觉这边碰一碰，对，也有点味道。就不管立哪边，都有余味儿。立这边。就这样，它就天上掉一掉。嗯。你可能只能，如果算硬上，这样简单的围控的话，45。啊，就到这一线。差不多。这样黑棋只围出45，距离刚刚说要围60亩还有15亩的差距。还有差距有点大。对，而且现在还该白棋下。这样它可能就是把你这个子割掉，它要长10亩。嗯。好像是不太容易够啊。对，那黑棋其实要说一上来有什么下的不对的地方，肯定也没有，但是对，没有问题。现在好像明显形势就比较被动啊，等于他现在，因为我们教的书上都说嘛，后势是用来攻击的，不能用来围控。嗯，可能这盘棋就是他这个后势就早早的布上以后，其他地方又过于平缓了，导致他没有攻击的对象，他只能去被动的围控，那可能是要被动一点。啊、哦，这样子。啊。然后实战他是经营了这边。嗯。他可能觉得就这边围天上被吊一吊不太够。是他等于这样把它变得更立体，就是连在这边一起。但是缺陷自然就是这边会显得更空虚一点。是因为这边其实就一眼看上去白棋也没有什么明显的好点。嗯。因为直接拖嘛，肯定不太肯。对，黑棋黑的搬，然后就给你活个小脚，嗯，然后这种挂应该也不敢，对，有一定风险，黑棋这肯定要杀了，是，那小段实战这不点应该是好棋，哦，这不点首先你去挡这个，他也是拖，啊、哦，就不管是你挡还是压，他都是拖。然后这个子就对于这个拖都已经形成了接应。嗯，但是黑棋又不能不在这边硬。你要不走，你要这个是不是也太松滑了？哦，这好像白棋就算走一个，黑棋还可以拖。哦，还要被欺负。拖你只好走这个。对，我只能搬里面。我就尝这个吧。嗯。尝下步再退回来，你还。不太好办。嗯，现在好像就是白棋以后还有可能选择顶了跳出来的呢，这地方我还不完整。啊，你要粘一个他再退，这个空就有点顶不住。嗯，这以后还有收，白棋好像又长了5亩，黑棋等于就还是只能把希望寄托于中间。对，这样等于你这全都没目了。嗯，那这光靠这些要围60亩，困难。所以可能回头看黑棋还是这个地方怎么看，能不能下更积极一些？对，我还觉得他现在是不是还应该逼出那个？嗯，那已经下成这样以后，黑棋还是得贯彻意图。他身上贴这个。嗯。然后白棋踢。脱脚。嗯。这个时候黑棋如果选择这样选择搬外面的话，白棋是白棋就搬这个。嗯，然后黑的就是如果最强硬的图肯定是打了盘。嗯，对，但是似乎是不太行。嗯，这样黑棋粘在这儿。嗯，对，粘在这儿最狠。嗯，这样白棋不知道能不能白的是不是得往这边去了？嗯，对，还是他是不是直接就往这边去？这边啊，就这几个先保留，损还是有点难受，可能
这样你如果一虎，他就马上这么走完一退，可能就活了。你要这边走，你我补在哪里？这样你白棋就是很可供选择很多，是不太合。你要立这个，日如果白立，那样是不是也活了？黑棋局部想杀只能这样，但是被白棋提完以后，这只好点进对，去我了。还是得点进去。看一下长杠还能不能长着，也不知道。我是不是这时候长一个？我如果去把这个提了的话，这样倒是一眼看不到特明别显的明火。显的因为这个地方如果看成这样的话，黑棋的这个后势就发挥作用，对，这对，个也白棋发挥。的出头就很困难。那如果什么都不走，就直接炒。黑棋可能粘上，端上，然后白的就冲撞完点。也有可能，这个点正好引争到了。所以大家看，就是这边如果看成这个形状的话，白棋现在这步点，这步点很厉害，对，黑棋有点难办。这被冲过来不像话，这就冲烂了。但是我如果粘上被吃，争吃，这个显然是再想吃白棋就不太可能，所以还是白棋腾挪的余地更大一些。对，就这地方，白棋如果一旦就是成功洗出的话，其实就基本结束了。白棋即使活不到，在外面只要能便宜两下。好像白的也不差，所以就黑的始终风险很大。所以看来就是唯一一个大模样还是很累啊，就随时担心被对方一洗，这个空一下就大差。对，然后黑的如果不打，就只好粘这个。这样黑棋好像想六十目还是需要。站哪边下不打吧？看来还是先手。那他可能这一线可能只剩下30多目，然后他要中这样间。这样的进中间，倒也是一种下法，毕竟这虚花花的，能为多少也不清楚。这样可能白棋也是，虽然白棋好掌握一点，但是他毕竟中央到底怎么处理，不过还这有样的很多。话，就是回过头来说，他这步棋还是应该比虎在这儿好，因为更。这地方也就差了，撑死差30目，但是一旦这个位置被白棋吊几下，等于天上这些潜力全都没了，那样就是白棋就把局势简化了。而现在即使这边时空损失很惨重，但是这样白的当敢不敢进来这种位置？就这样是不是也有可能给杀了？对，这白棋如果觉得自己形势还不错的话，他对，可能又会想是不也是很头疼。对更稳一点的下法，这样可能也是一种。不过这样可能白的不会虎，是不是？就又当便对，宜了。白的可能走这个，这样你再补你就不能补在这儿了，你只能在这儿，那他似乎目数还是好不少。是白棋以后还可以再收回来，对，白的也，可能以后自己就怕，趴回来。他是个实战的下法是比较凶悍的。他的意思我就不给你便宜了，对，他全是吃。直接要杀，然后拐，拐，顶住。这不顶，就是自己缺陷很明显。但他就是对但，这边的压迫大一点。对，如果简单退的话，我好像摆了个最简单的图是黑的不太行。就不好吃了，已经。对，这不差二，我如果，你大概就是震。然后我煎一个，你大概只好打。然后这样这局部已经活了。这现在还没活，这样你大概就能点吗？对呀。点了小黑是杀这个的，
但是它断了往外扳，好像你这地方不是很厚，就一头是软的。对，一旦它这个子，等于是它这儿是个铁眼的话，那它一扳它就活了。也就是说，等于白棋在这儿出头是最下面是先手。对。我如果想吃，假设是这样，我只能爬回来。对，那这应该是有点累了。就是黑棋外围还不够厚。对，你要退一步的话，就你外围太薄了。所以黑棋没有办法，还是顶住了。但顶住，其实白棋即使差二黑的，也还是。因为这样他挡这个就有先手的可能性。你不走，他打了一耙，你这个不活。那黑棋是不是还得从下面破？反正黑的这有几种，如果你还是走这个，被尖可能还是不行，因为他挡这个先手。那我再挡白棋，简单虎就做活对，然后你要从下面他，然后你再搬这个，了。他出来你就杀他，反正总是要杀。实战白棋是没有这么选择的。对，实战白棋，我认为还下的挺好的。就下得很简单。对，然后白的打入这个。等于这地方让你走，黑的现在总不至于把这个走了吧？把这个走就有点像当初自己虎了一对，虎了一个。黑的其实最狠的就是走这个，个。因为你要是跟着这边硬的话，他这肯定就活对，他这样等于让这边多了一些先手。然后你也不可能在这儿补，你这地方不管怎么补，人家这儿先手有个尖回，你好像也有点缓。所以这个，要不就跟着他，要不就实战这步尖，要不就直接这步。乖，也很诱人啊。但他可能担心白棋这边有什么呀？拐他是不是就怕白棋跳出去？这样就等于黑棋之前虎了一个，然后这白两个交换了一下。棋这个优劣现在不好，确实不好判断。虽然他这个觉得满意了，这样就有点被白棋便宜了一下感觉。他这两步其实挺有意思的。就有点看不懂为什么，就如果想活，好像应该直接活，这个明显损眼位。这个完了肯定要弃子嘛，就怎么弃的好，让他跳这个，这时候黑的肯定不好意思再补这边，如果不，那他刺下。飞，还是。这应该是没法杀了，等你关键时候去这儿，怎么脱的手先？这应该是这个，这样就是纯局部应该是黑棋能吃，但能是吃。白棋始终是外面有先手。对，这走两下这一飞，你要去硬封它的话，它这地方还有眼线，应该吃不掉。那他不怕黑棋从上面照着吃？从上面照他这不先手呀？就始终这个地方还欠一点。对。要从这个吃。我要是冲，我你打是不是他走完一尖已经火了？如果退，退的话，就是我刚刚如果被您拐先手这一尖，好像已经火了，所以我只能先撑一步，这样如果。能杀吗？不太像。这应该是活，还是没法吃。这这样局部已经火，这黑的要退就已经火这怎么都杀不掉了。是。
等于小范能把这么虚的地方就下得好像就逼着你，嗯，就逼着你走他计算中的棋，所以黑的实战这个应该也没什么办法，嗯，然后他就顺势就弃了，对，这样黑的要补棋，嗯，那等于这个下完算总账，就相当于黑棋围了一个，然后这边被便宜了一下，以后白棋这边等于先手收了个关。对，就首先就得判断这下到底被便宜了多少。嗯。就他这个关设的还是挺大的，以后等于他挡，嗯，你要补棋，然后他收关的话，他搬粘还是先手，就是白棋这个关子收的还是相当舒服。嗯。黑棋也没有什么办法，对，黑棋好像一切都是在被命令，也没有更好的办法，嗯，所以看来小范在这个局部就这种比较空旷的地带还是处理得很清楚很简单，对，他这个构思构得非常的好，可能之前就是他对这个形状就是棋形就有研究，嗯，有准备，嗯，然后他这个在实施的过程中也下得比较清楚，是的，然后白棋去震了个头，对，那下成这样的话就还是刚刚的一个白棋的目，不白的目数这边大一二三大多六目棋，嗯，那刚刚有50出头，现在就是接近60，对，接近60了，那么黑棋这个下面如果这个地方看成被搬家回去的话，嗯，这个最基本的空11，30，就这一坨点满了是30目棋，嗯，然后剩下就是这一带和这地方，嗯，不知道能围多少，是，我感觉你要围这一坨的话这一坨就没了，这两坨你应该很难兼顾吧，嗯，而且你围的过程中如果白棋长了太多的子粒，你上面黑棋还是有一点薄的，对，上面有点薄，嗯，所以下到这儿的时候应该是黑棋比较困难，对，还是白棋主动，嗯，下一步黑棋继续抢，这不抢的是不是有点着急了，嗯，他可能也是觉得就肯定有判断过形势以后，嗯，肯定觉得不太好，对，就如果现在就形势相当的话，嗯，本手应该是在这一带走棋，嗯，因为这个你毕竟不是什么把它提起来的，毕竟它还是有点活动价值，就以后万一别人慢慢的就是啊这一带走对走过来的话，你这个以后可能还被别人欺负，嗯，所以中间这一段，然后再加这步棋可能还能呼应点那边，嗯，就这个是比较正常，这步尖确实是比较拼命的，嗯，他就想最大限度的把这个下面围住，嗯，但是上面确实挺漏风的，嗯，也希望白棋继续，白棋好像每一步都下的堂堂正正的感觉，对，一步一个脚印，嗯，这步非黑的按理说应该只能围，嗯，因为即使没有白棋便宜这一手，就是你围一个也是本手，更何况这地方还被拉了一下，嗯，这个形状如果就单纯的不走跟这一带有关的，白棋的下一步可以说是命令型的，对，这一跳怎么办，这不仅目数问题，后薄也不对了，嗯，所以黑棋基本上还是得围绕着这一带，嗯，但它实战是不满足于简简单单的，就如果你简单这个，嗯，看看白棋走上，白棋是不是这边就算了，如果说白棋就这样走两下，最后还能断你应该只好到下面，嗯，把它粘一下，嗯，上面似乎还有点余味，嗯，然后继续怎么清消一下中央，怎么清消，嗯，把自己下厚一点，接不起，嗯，如果是这样的话，嗯，黑棋刚刚点到这大概是30多目，那这个地方大概多了15目，对，3目应该不到，因为还要被挂，
你就被刮了一下，不到一点。那你这块棋就45目，那边不怎么点。那白棋刚刚这块棋就有30目，现在现在可是可能还涨了一点，这零零三那现在是可能有棋，啊，它要算加进来，就算有棋吧，你全盘45目，它这块棋就18目，28目。现在好像就算你出一手棋之后的目数也不见得谁多。就是如果只给白棋点成，就算这儿给你出了点棋的情况下，白棋就靠这一条的目，就足以来抗衡你的这个45。这就全盘可能目数就差不多了。但是不是黑的也只好这样？这样，这步棋毕竟自己也挺厚的。但是黑棋感觉下的比较郁闷，怎么下都觉得不太好。就差那么一点点，其实差的也不多。实在他又拼了一道。现在黑棋是在白棋飞的时候去震了这个。对，这个调子很怪。要说如果没这两个交换震，其实可以理解。但为什么这交换完以后再震那个？确实，不知道他当时对局的时候的心理上，就是是怎么构思这个棋的。这应该是他有点乱了，我觉得。那他如果就是在这个时候直接来这样怎么震一个？这个哈，白棋还有点头疼的。局部来说不是很好赢。白的是不是也不硬了？啊，就往里走。对，因为这硬靠也靠不住，不靠也这种肩也有点松软。那黑棋以后反而，他如果就算想分段你的时候，对，还有还什是么？更松软。所以他这会儿直接来到，有可能是一手。但实战这个交换，如果在之后在这边战斗的话，可能这就是一个脱离战场的一手。对，这完全没用呀，这跟后防跟掩护什么都没用，本来就搞不清的地方，他又游了一手棋，这还怎么战？所以黑棋还是比较难，黑棋现在次。刺一个，那白棋因为这些都是白来的，就本来这都是你的空，所以他现在就是只要把自己走后就好了，就他没必要就非要把子都连起来。但其实本来这个粘还是很大，因为对，黑棋自身也很薄。其实他就算粘黑的，应该是也不太好。这样呢，黑的自身的这个棋形很有问题。粘，首先这跨肯定跨不断，生子不利，只好尖。这地方太薄了。黑棋是不是还得还得闯？这个地方该白棋先动手。白的还有办法挺多的，白的比如说加，加一个应该就可以了。局部是不是只能加这个？但您就顶了。这我就打顶了，线条打断，你这下面总死了。对，就是这样一个比较简单的图，可能先吃好一点。大概这样，可以看到白棋打断是先手。这样的话，黑棋上下难以两全，对，这是黑棋不行。所以黑棋好像直接这种分段也不是很有力啊。对，白棋粘住其实也可以，但是白棋可能现在有点舒服的不会了，所以他就不肯，就是给你拼命的机会。这可能也跟棋风有关系。如果是那种狠一点的棋风，他就觉得我在干脆在一个局部就把我的利益最大化。对，有些棋手性格挺倔的，比如举个例子，比如像连笑这样，他他可可能能就给你，他算一算，粘上你也没什么棋啊，可能就给你粘住，然后靠这个。对，这也展现了就是小范是属于一个比较控制性的对，控制大性，局全局型的一个棋风。尤其是在他认为他就是形势比较好的时候，他这种控制能力还是相当的强的。
因为他也对他自己的后半盘很有信心。是，但这个东西有的时候就是，很微妙。你有的时候真的是你觉得在你掌控当中，但你可能后面对方一个局部有一个好手，扣了你点目以后，反而形势就接近了。这就是自信问题嘛。就嗯，如果你有一个好手，你扣别人呢，就啊，有可能对，对吧？就看谁更加精细是的，了。然后这个。对，现在就还这不是。靠，就是黑的，第一感应该是搬。就围嘛，这也是正常的心理。搬把戏就长，就他可能是这么想，就是你肯定搬我一长，然后你要是一顶的话，我顺势就粘住那我如果冲这边的话，我就顺势一顶，啊，就这个很不舒服，还是硬的，对，就顶你，得粘上面这边。这又那被这个地方，拐一下。对，以后甚至白天有可能还要靠你。对，这这个局部的棋形还是不舒服。样你白的这个棋已经很厚了，现在看你这步棋是什么意思呢？一要木也一木棋没有，然后对下面还没影响，别人又厚，这个让眼位也摆出来了。小范可能就觉得这一靠你没法反击，他这样更稳妥。但实战。从招法上看，就觉得黑棋是比较勉强的一对，方，因为在这个时候，可以说这个地方应该是被命令的情况下，他突然从这个地方把你间断了。这个间断发力发的，怎么说呢？只能说仗着自己力量大了，比较蛮横。但是如果说十个他能在这种地方还能占到便宜，那确实就是他力量上。但十分一般是发力都是比较有把握的，在有利的情况下，这盘棋他可能被小范，你看感觉其他都差不多，就是他这两步棋感觉都有点脱离主战场，这两步二路棋跟战斗一点关系都没有，然后你再战斗怎么都不会有力了，是。纵使他是十哥，他这个连拖两步对，也是。你再是神，你是神仙来了，你也不能让别人两步棋。然后搬这个，黑棋横顶，这个子不能死。啊，顶完了这个就必须冲。只好冲，白棋飞。白棋飞也算是控制型，这个跟刚才就是他靠而没有粘是异曲同工之处。那这时候如果狠一点的话，这一虎出来，实在是不知道黑的该怎么办，因为黑的首先不可能自己从下面过。那白棋就白便宜的对，了，现在，那你这根棍子都快被攻起来了，而且目数也不对了，所以黑的肯定想分段。那想分段，如果是跳这个，被白的一盯，这个显然是没法断，这肯定不行。然后你要是加这个，白的尖，其实加跟点这个好像是差不多，就白都尖。就是局部黑棋你如果说搬我搬就粘住，粘这个，就白棋只要联络这个地方，对，黑棋等于欠。你得后手走，然后这样他给你跑出去，只要你吃不掉他，主要你这个空已经，就没法点了，这个地方对啊，可能最后连30步都不到，那只要双方过都活你就要不行。冲这个，这你加和贴的加一样，反正都是。你这个太冲，你也只能退。因为这个地方有缺陷。这样的一杀气，粗粗一数，白的7气，黑的5气，应该是差2气。然后就是黑的想弃子，可能粘这个都是后手。那白棋就那清香一下。白的不会了，把你吃光了。所以就是这虎，其实是不是一举就要拿下了？有可能会更狠。我实在看不出黑的还有什么手段。现在主要是黑棋的问题，就是这个地方始终欠一手，一旦被白棋这个有生命力了，这几个字，那么黑棋就是必须要分段这两块。那你来帮黑的想想办法。我怎么分段呢？我这种断肯定是不太行，这个白棋就轻一点的。那他就随便走，
哦，要不这样，要不这他样，这个。冲，然后粘完以后把下面做活，弄，这样，但这这个，样这个木我已经是，对，这样就没法点木，只能刷对，漆。我就做好。上面你敢说能把白的这个刷掉吗？白黑的漆，挑一个。黑漆我觉得可能现在出头都是当务之急。对，这下一手，比如黑漆如果是这样简单的过来。白棋等到哪一天这一挡黑棋要不能断的话，这当显然没法断呀。那我这一块棋我觉得应该大家应该还是比较有自信活出来的。对。那这样就是根据刚刚的点目，黑棋现在全盘能数出比较大的目的地方，25，对，就是只有这个地方，嗯，那黑棋显然是不行。所以黑棋，好像是没办法。对，黑棋的。这个地方的基本上的每一个分段都刚好被白棋有破解的方式。但小范可能就没想这个图，他想的更简单，他想这种棋，你如果尖，就是我一挡你不能断的话，你就不叫围棋了。所以呢，他就先在这地方来一步。就下一步，AB 见和嘛，这样你如果去捅这个，它虎起来不更从容？然后实战黑的肯定要补这边，然后他把这个一挡，他觉得你这还是围棋，这两步棋，是你有点看把这几个拿掉，本来这好像是挺正常的，损。就是白棋正常清消了一下。对，白棋这几个好像就不亏嘛，因为你占有子，白棋掉几个肯定不亏。那怎么？突然这几个字一放，这黑的还能看吗？这个进行到现在，大概就是我们刚刚进来准备讲的情况。对，对，所以我们当时就是判断，觉得还是，白棋明显，就控制了局面吧，可对，以说，而且觉得对黑的已经非常的悲观了。对，因为现在我们看棋盘上，可以说有很大变数的地方并不多。就你形势差一点，但是想发力呢，又无处可发。就是。那实战白棋挡住之后，黑棋是先捞一票。这个捞必须的，因为你不捞下步，可能就被他挤一下这样，就，就已经差不少了。尽管黑棋脚上还有棋，但对，是跟他实战能够这样直接打过来对比，而且刚才你不老想着这种顶吗？对，我这地方还是有，等于黑棋还是软头。对啊，这顶，你可能只能吃这个。那这个如果能再被就退一下，这地方，所以他的家还是挺敏锐的。先捞一票，就先实力差的别太远了，因为棋肯定吃不了嘛，最后还回是要到目收数控。上，那下到这样的话，黑棋整个这一个下面。有多少？就这样就可以，大家点一下了。以后算成这样。它可以这个。黑棋白棋肯定会保留，它有可能以对，后就会保用留。上面的先手。就等上面都定型了，点目这么点。45目不到一点，这个。这个地方是算黑棋提到提一一下下。点目的时候是这样。那么这边45目左右，45不到，然后上面如果暂时先不点，白起这边好像没什么变化，还是18。对啊，这样16，这地方目数不知道怎么算，因为以后白棋如果走是可以走到这儿的，就点这儿16，然后这地方，所以那个都不点目嘛，白棋点16嘛，那行，16，你提一下。对。这也是16、7目，就是32加上那个，四十出头，对，现在等于实控上是黑棋稍微盘面好一点点，对，但是该白棋下，而且白棋挺厚的啊，这棋，所以就是差距不是特别大，但明显是白棋对，好，但还是有差距，把白的去打入这个，对，白棋这个地方保留的话，它这边可能还能会厚有些很多。先手，
打住，打入，黑棋跳下去。对，这种时候不能再压。哦。这种再压被白的缠过去，这个目就没法看了。嗯，而且这地方欠一个扳，我还得补呀。就你长掉以后，嗯，你还得补这个段。怎么补？我这怎么补？再跳一个。那这个目就没法数，这白棋盘面肯定都好。嗯，那么白棋只需要把这处理好，黑棋就没法争胜。啊。所以是这样，黑棋跳下去，白棋跳出，黑棋选择了这个拖下的。这只好拖，因为不拖你只能往角上去。嗯。那一旦被别人这种先手阻断，就是你要做活嘛。就他可能就不，具体手段会好一点，就。嗯、但大概这个意思。嗯，然后就跳出。等于这样感觉白的很厚，然后黑的这快出人命了似的。嗯，而黑棋跟我们的判断以后，如果要做活，基本上就多了个四五目。对。那么白棋只要在这个中间稍微获得一点便宜就可以了。不获得便宜都可以。但黑棋太难了，所以黑棋还是先拖过。嗯，捞了一点。但他这样的话，不是白棋就更厚了？是啊。挖一下，那他也只能这么追失控了。嗯，对，这样的话黑棋是黑的这一带的走棋了。啊，他补了一个回贴，回贴倒也是作业，这地方是不是也不是很好走？正常可能这步棋。嗯。那他实战就是担心什么走？但觉得这样是有点木数。嗯，他现在等于每一步棋还是围绕着木啊，就一直在追控。现在这地方很大，这地方一旦被白棋点怎么办？嗯，点他是不是要发力了？点他，这样的话倒是白棋这个地方也还有一点点薄的地方，我顶掉呢，这不黑棋如果尖的话白棋是爬两下就火了。嗯，就黑棋等于这个时候是吃不掉白棋这几个的，怎么吃搬。嗯，那我就活行吗？啊，就这样。我现在走不尖，看来白棋是照他有一个子才好点。嗯。那应该时机不成熟。就是这边还有点薄。嗯。嗯，所以实战贴的时候，白棋又捞了一个。这样等于实控上他是不给黑棋面子。这不知道，我想想他是不是也在做活自己啊。嗯，这时候他这个应该是本手。嗯，黑棋如果补在那，黑棋肯定要走这个。这样，嗯，怎么这一带攻一攻，嗯，似乎挺简明的。这好像白棋隐隐约约还要有一定的潜力，黑棋现在可能要从脚上拖，嗯，或者是飞，拖要被挖粘了。哦，这下我打不到。这肯定打不到了。嗯。那还能怎么走？黑的，黑的也没什么手段吧。对，大家看这个时候，由于黑棋这一下没有交换到，所以现在白棋挖粘要这个地方见合，所以黑棋如果不能拖进去，这个局部飞的话就太松了。哎，我看看刚才它能不黑能不能粘进去呢？啊，立下来，这样。但觉得外面有点薄。粘还是糊？这样，总是我要断，黑棋要靠这个立。立。因为扳被白棋提了。这个还能糊一下。应该是能糊的。我立完糊。还是说我就这
这不打下来啊？你要贴完从这儿打出吗？得看成不成立，那我就贴。好像不成立，他尝这个先生。那还是这样，有一点点看不清。有一点看不清。哎，但白棋能不能跟这边是？白的好像就是木帮比较紧，他觉得你这步尖总是一手棋，价值挺大的。然后他这步棋就是单关棒。好像是有点单关，那他跳一个挺好的。是他从实战的效果来说，他就是等于做了一个交换，黑棋飞，他再吃，等于他这个地方木上。哇，那确实好，那确实好。那下一步黑棋的本手就是补一个，上面要补了，但他好像没空，他先点了一下。没空。但其实这个时候我觉得如果白棋应的简单一点就自然是粘上，那黑棋可能是要飞过来，还是应该飞过去吧。飞过这样隐隐约约很成一点，这飞有黑的这边接两下能先手分分断白棋吗？就是速掉的话，因为我觉得你要是就不能先要封断，那白棋就不用补了。对，不补那个。白的一旦把这个抢去了，就你可能只能顶。那这被先手守了一下，不过这个好大。好像也没多大，你能尝进去吗？好像可以尝进去。黑棋如果翻，那这边也漏了，这边。气好像都不太对，就这他们打了顶，不是你粘这个，哦我要粘，那我团黑棋是得立，也立，一般我靠两下啊，靠两下再打，靠两下走那个。那由于我已经锁到这儿，你已经局部死棋了，我是不是只要混个劫就可以？拖这个，这应该是个劫，是劫，不是劫，白棋死了。白棋，白棋就要打这个。这个就是白棋也有点风险，不过应该还是黑棋更重一点。这个主要一死就是。一条边，白的正好有点劫财。但白棋就是黑棋倒是没有交换到的，但黑棋中间是不是连走两手，对白棋也是有一定威胁。你这个有那个大吗？就是上面是一整条边，四十进不去，肯定没有那个大。不知道，这可能就平时可以考虑，但优势的时候它又嫌变化多。没有，但实战白棋的态度也是挺强硬的。他这个粘就是比较有点被黑棋便宜了一下的感觉，他实战是跳进去。这确实够强硬。那黑棋也是没有办法，对，忍无可忍。白棋小尖是往那里小尖的，这个感觉也挺奇特的，我本来觉得 是往这儿尖的，这样黑棋顺势跳过来，他觉得这两个字不大，好像这两个字不是棋尖，因为你手棋你吃不掉它，暂时有点不好做。这个不冒险吗？先看看实战，推荐。主要黑棋自身也没有活干净，黑棋现在，黑棋如果吃这个炸死了肯定不行。
那黑棋还是得先自身处理，然后再小尖。哦。然后横顶。不横顶也不像好棋啊。嗯，就凑白棋形状了。那这两步棋有没有更好？挺难的，这边一接。看来就是虽然这个形状第一感是在这种地方，嗯，啊、哦，但实战这步还是。但第一感有可能是。很松垮的一步啊，就是比较麻木的。因为是现在想是不是走这个，他若画棋把这儿吃了，我是不是那边破眼还是？对，有可能下一手还是在这儿。对。那他可能就是先蹭住这一天，嗯、我这儿没问题的话，看小范今天状态还是很好。对，挺好的。嗯。可以。嗯。顶吃到这儿倒是觉得白的好像棋形上下的不错，嗯，这几步都给你卡在黑棋的腰眼上，很不舒服、嗯、黑棋先麻你，这个、四应该刺不着，白的会提吧，但白棋也硬了，硬了，嗯，黑棋还是要连，黑棋这个时候粘是担心白棋出去哈，粘它又出去吗？嗯，好像这边欠一手，等出去以后，由于你这是起筋，可能你这样已经被断开了。嗯，就你如果想吃我的话，啊，我可能这边怎么靠两下，这样先手断开以后，那边该白棋下，可能黑棋应该是死了。对，凶多吉少，所以黑棋还是要先连。嗯，你白棋再提，这个地方就很厚了。然后黑棋就是能不能，黑棋也不行，还是得连呀。对，黑棋又连了一个。啊、哦，然后白棋再打这个，这个地方难道已经搬回去了吗？它确实啊，搬了回去吗？这个地方这是绝弦。现在这个时间，他们是不是应该有人读秒了？嗯，快进入读秒。这黑棋如果想断的话，打一下。跳了回去，那只能打呀。嗯，打了，就这个。然后你踢一个，哎，不对，这被兜死了。那，哦，那等于黑棋已经死了，这样。对啊。那黑棋不能吃这个，但我跳这个也是一样的呀，也被兜死了。不，跳这个连气都没有了。哦，跳这个我就连落就行了，没气，跳。对，我就挖，这样全部都完一粘就死、啊。对，给大家简单看一下。哎，这地方怎么突然好像黑棋起兵？就那这地方还有问题呢？这被粘住。难怪小范之前不这么淡定。啊，这个防守能力太强。嗯，那这边一般，如果起兵死掉的话。就要再想想办法，难道这黑棋好像没办法，没气，特别解气，单跳这个，嗯，单跳我如果因为他没撞这棋，你这是后手，就我贴不到，但贴不到你，如果一贴，这不也连回了吗？然后你再杀那边，那挤一下，嗯，能挤到，挤了粘、嗯，这样倒是白棋那边死了，但这个挤好像本身就贴这个，先贴，嗯，贴你粘住，黑棋不能挤，黑棋只能粘，哎，那我再拐这边漏了，啊、哦。这黑棋等于延了一棋、嗯、再回到这个，那就是这个时候白棋得连这边，这样白棋有几个办法，第一种是气的、嗯、这我看到的最最稳妥的一个，最稳妥，这
像黑棋下一手被粘死了，黑棋是必须粘这个。黑的粘这个，就还挺，但我不粘这个，我回头还被你冲回来。我这边，嗯，白棋可能就把这个再吃了，黑棋要把这个踢了。对，你再把那个踢了。嗯。然后有个打劫。嗯，那白棋再把，还是就算了。这样的话，你白的破掉十目棋，那黑的吃了这些，是不是黑的也可以接受？黑的还是有点收获吧，黑的再补一个。嗯，粘住。这样中间也长了快二十目。哦，不行，我得不得把这个子粘住？嗯。发现。不到。嗯，这样贴回。这样白棋打出，那可以再把那个冲回来，再冲回来。冲回那个，这个吃哪个大？应该这个吃大。嗯，但是如果是这样，是不是黑棋还是有一定收获？那这样点点目吧。嗯，如果是这样的话，该白下。嗯。黑的应该不够。现在本身目数是，就如果我们先不看这个局部，这块大38目。嗯，中间25。嗯，就是63。63。加上上面，嗯。上面主要是这挡不住了。嗯。如果先不看上面白棋这条边，就算你70目吧。嗯，70。嗯，这个等于你连不回去这个子。对。白棋，就感觉白棋，如果算要普通这样的话，可能是盘西棋。嗯，但是他如果能点成这样，你又顶不住的话，他要那这样，黑的算蹭过去了。嗯。那看看白棋有没有更狠一点？看有没有更狠的，因为第一眼这个弃子是一本道嘛。嗯，这个是白棋。我跳。刚才不知道这两个最臭的行不行？打粘。正粘一个字。嗯，贴。搬他袜先生。嗯，但如果就算给你袜到，他粘了就挤，我可以。就你如果现在冲这个啊，这样就是这样，我不知道白棋会不会有点气急。搬他蹲一下，跟这边可能能上。嗯，就是如果能搬住，搬开住我袜。嗯，一。这样死了黑的。嗯，黑的如果挤我就你扑或者团啊都行，我这都可以，好像你挤我就无论单团或者扑了受气吧，这样黑的不行。哎，那这个黑的把他就打了一针，他确实看上去有点，还是说这地方有棋？断一个，断一个是不是没用？断一个你是不是随便走这边？嗯，你好像粘就不言弃，就是说黑棋还是打两下，然后这边杀不过白棋。嗯。哎，那可能白棋这个看起来比较俗的这个笨拙的下法，有可能反而是这个局部的好棋。因为白棋这两手虽然看着笨拙，但他把这个分段了。那他长应该也行呀，这么说。啊，就总之他就这边杀气，把这边你的气紧住。就长你冲。你冲我就打。你管。拐我就冲了半。冲了一半。嗯，就看来等于这个地方黑棋气太紧了，看成这样。那不行。
就如果这死了就不行了。那对啊，嗯，但黑的只能跳这个。对，但实战我可能是因为读秒，黑棋等于先去打了一将，黑棋在白棋搬的这个时候去哪打，选择搬了这个。哦。然后白棋就没有硬，就消了。就没有硬。嗯。白的在担心什么？还是？嗯，我这儿怎么没有？哦，你家下那么多了。对，掉线了，可能。那我掉线了。对。我们现在是白，但不知道他是担心什么，在黑棋打将的时候，白棋选择把这个消了。再看一眼。如果单跳，那就看长呗，长是这个。长实在没什么变化。嗯，黑棋如果粘，白棋就是，哎，白棋不能收，白棋冲过去。说你他团也行，团一双他冲完冲，这个棋还是能够的，不可能呀。嗯，或者就是他可能读秒也还没完全看清。对，现在这个时间倒是正常来说两个人都进入读秒。现在是早上十点开始，对，然后扣掉封盘一个小时。对，然后他双方每方两个小时嘛。嗯，那如果用时均衡的话，就是都进入读秒。应该是三点钟的时候，双方都进入读秒。嗯，现在已经三点过了。对，那这个时候白棋选择了这个妥协，那不知道是他觉得这样胜势已定，还是说还是有胜负的一个。这地方黑的吃，白的挡，应该是先手后手。对。白在挡这边，不好意思，对，挡这个，这地方有擦吃，黑棋糊在这儿，白棋拐吃，等于这边白棋是活棋，白棋是活棋，然后那边，嗯，亏了一些木，这棋跟木数应该关系不大了，是吗？就是只要不死，哎，不，这个肯定要兼这个吧，哦。就是如果说从生物上应该是没什么能收的，就如果见这个，这地方是不是，嗯，不对，这地方一打黑的已经死了，嗯，这哈，这个很关键，这你要是挖黑斑，这很气。这就是脚步的一个特殊性，黑棋也不行。就你立他一粘，把这口气演出来。这样黑棋正常收气，就是五口气对四口气。他能不能演一下？还有一点。斑就是你把脚。你活我活。出得去吗？尖离吃，出不去。那你搬我只能扑是吧？搬一个可以。嗯。那等于这地方黑棋可以先。那暂时没事。嗯。那木主，那这块棋得。四十五，如果还算四十五，四十五，四十七，五十七，五十七八。白棋这块应该很大。这块粘不回去，粘不回去了倒是，黑的不够。突然白棋给涨了快二十亩，四十亩，这块白棋四十亩，嗯，四六，四六，这还能分段杀吗？白棋是不是有可能还要先就是？对，黑的这中间很薄。嗯，因为白棋现在等于都
之后，因为你这地方又暂时没走到，如果从眼位上来说，暂时就就是，如果他拱你一个，对，你可能就一直就这样，他再拱你。就是白棋这带，也许还有先手。啊，这好像，哦，吃这先生，那不行，吃这个你，这还怎么杀？所以他实在选择了从这儿冲断，那这就彻底的放弃了目数。对，他的意思是说吃这块，但是我觉得这个棋，可以说吃了的话，确实是天方夜谭的感觉。黑棋现在只有分段嘛，只有分段，然后，打进个二路班吧，这棋哎，这棋，怎么分段的？啊，他这么分的。看到他实战了，手法极其的，怎么背？打吃的时候不要了，啊！这种，我的天哪！就这样等于黑棋真的是想都不要想生物，就是吃这一块。场均一条龙。但今天的这个任务可能有点艰巨，这我觉得。眼位已经差不多，白棋实战那跳，这跳也挺好黑棋点进去了，的。白棋贴先手，然后拐，啊，这个我不相信黑棋能吃掉，黑棋下用这个方式吃，这样，贴还是站？贴是吧？哎，贴它不。确实，这没用。对，那么就这样。这么一个形状，是不是这棋应该要结束？这应该是吃不了。这棋交换了一下的，这儿断了一下。这个，主要黑棋自身还没活干净，白棋，我现在是追上了进程，对，把进程追上，但是棋局可能也对，确实一直好像都觉得黑棋是很困难的一个这状很态，困难。这我觉得就不用摆什么变化图，这地方白棋已经快连上了，然后眼位下一手一搭，这黑棋还是命令型的，丁团，丁被这个先生还能那行。我就闭着眼睛我也能连。这不用连上，然后你这是打劫我，对，这个应该是不太行。应该不太行了。所以这盘小范还是下的都挺出色对，起码哈，从第一步棋黑的都没的。东西，别 对，在开玩笑。对，之前来之前我就是，我请教王老师，我说，哎，这个黑的哪个地方下的不太好，感觉一直都有问题，就是有点问题。然后王老师就很开玩笑语气来，可能猜先出了一些问题。对，最大问题就是擦线嘛，这棋，因为黑的现在布局确实是很难下。那这盘棋可能黑棋想尝试布局吧，但是也不是很成功。而且白棋怎么现在大家看这布局，就是简单的把时空捞光，然后只要洗的时候就是别死进去，稍微有点章法，还一直都要好下一些。这盘棋石哥确实也郁闷，想发力确实一时发不出。然后唯一的发两下，第一下是发完以后这步尖，对，然后最后被别人挡回去了。对，就是很轻松的化解了第二次发力就是这这次个。把别人断了，然后最后棋筋被吃。好，这是的。棋已经结束。已经结束了是吧？对。确实，我觉得这个棋其它实就这不可搬能。的时候，白棋跟着硬，可能就也已经结束了。它可能确实方法比较多，但如果我觉得他还是对这个地方有一点点的不，就是没把握，因为如果他确定是没棋，那肯定是吃住最简明。对啊。他可能还是可能担心会不会有一些什么遗漏的一些问题。我这也是幸福的烦恼，因为是两条都是通往胜利的道路，让他选一条。确实，今天这盘小贩确实非常出色下的。
而且棋好像是也很快的结束了。就进程比较快，嗯。而且这个最后可以说是我们的龙哥，这个反而在棋盘上的子都显得有些 被对，死象，死龙哥象。的大龙居然已经快死掉了。那这盘棋，看一下看大家怎么大家说。有没有什么一些问题，因为今天确实还比较快。对，我们也很想为大家多讲一会儿，但啊，是但龙，今天棋确实一直都有点一边倒。对。就是我开始讲的时候，那会儿进程，其实我觉得把棋已经很难输出去是的，因为都有这个输在猜先的玩笑，就是。那开玩笑，有没有人提问？看大家。对，其实今天这两位进决赛，我觉得也可以说是实至名归。他们两个人在那个前面的一路上都是赢的强敌。哦，他们都赢了谁？首先，10月是第一盘赢了谢赫，然后第二盘赢的孔杰，然后第三盘赢的古力，然后第四盘赢全张是贺老锡。同志。对，都是应该不能用曾经，应该就是一直都是非。国内的顶尖棋手，然后小范也是从第一盘赢柯洁，是今年炙手可热，对。然后第二盘赢唐伟欣，然后都是炙手可热。对，然后第三盘赢于婷，哎，他反而是开始从小哈，他们两对，个很有对，一边是赢的是相就对年纪老的，牌棋，另外是新锐的这个最有对，代表性的选手。是，然后在半决赛赢的邱俊，都进入决赛。显然是这盘棋，就单从这盘棋的质量上告诉我们，还是小范赢的对手比较强。年轻人还是，对。我看到有棋友问，就是说如果黑贴八目板，愿意拿黑还是白？我觉得现在七目板是不这个是？问题，这个问题怎么回答呢？这不是显而易见的。对，因为七目板应该普遍来说，大家都比较喜欢白棋。他这也在开玩笑。对。还有什么呢？有棋友问您，就是您的那个竞技状态一直都保持得比较好，然后有没有一些什么方法呀，或者什么的？因为好像现在围棋的这个低龄化现象还挺严重的，一般都是年纪越小的，可能体力一些方面会更好。这个问题现在问我，其实我很惭愧的，我因为今年下的一塌里糊涂，就已经状态就是有下滑的趋势了，所以我现在说什么大家应该都不会信，因为状态已经没有保持住了。但是就老老实实的说，就是像我们这一辈，如果还想就是和他们年轻棋手多竞争几年的话，就是肯定用功量起码不能太输于他们的，是。因为他们现在对棋的理解，不是理解的，就是对棋的熟练程度已经远远的超过我们，所以我们只有最笨的方法就是比他们更刻苦，所以才有可能继续保持住就是原来的那些辉煌吧。是，但是您觉得有没有就是在对一些棋上的理解或者是一些，这些方面是不是还是更占有一些优势，比一些年轻棋手？理解，我现在甚至觉得年轻棋手已经颠覆了我们当时对棋的理解了。就很多理论上的一些认知什么的。对，尤其是现在像小范这盘棋所体现出来这些，所以现在我觉得对棋的理解到底是我们老一辈更有优势，还是小一辈更有优势，这已经很难说对，这个观点还是挺颠覆性的，因为一般大了。家觉得可能还是无论是从布局的理解，或者是整个大局的掌控来看，
其实现在我们就觉得他们年轻下棋就有点偏激，可能有时候有点过分，但是呢，但是你确实也拿他没什么办法。就是你如果拿他没办法的话，他那种偏激你也不能说他不对了。对，那他说偏激就恰到好处了，啊，那已经是不是这不样，对了，是好到极致了已经。是的，确实，看一下，哦，还有棋友问您，就是，谢赫哥他那个最近围甲好像，很久没有上场了，是吧？对，他休息了几场了，就是赫哥也是状态，从去年下半年以来，一直也是没有调整过来吧，不知道是方法不对还是心态的问题，就是我们是挺为他着急的，但是状态这个事情，这谁都说不好，就调整只对，能靠自己了。是，好的，不过赫哥下一场要登场了，可以透露一下。这剧透了，哦，对，马上是不是您明天就得对，走明了？天维亚就走了。啊，是，那这场是在哪里？这场在昆明，昆明是，你猜不到谁的主场，因为不是，昆明没有对，那个我维第亚一队。反应没有云南队，然后那可能是。是那个广西队把主场放在那里了。我是不是广西的主场一般都在一些，好像他们的主场不是很局限于必须在自己省内。每次，现在维甲主场随心越来越大。上次我们重庆主场的时候，居然还有一支队的主场也放在重庆。啊，这样子，啊，对，然后还甚至还有一场是放在西藏拉萨进行的，就对，对，然后。确实，现在好像这个，而且我觉得前两天我还看到，就是上海的主场，它好像是放在了静安寺，就是，对，上在，海的主场也都很有意思，现在。对，好像是首先进过，比如说进过监狱的那种，啊，对，然后像上一场也是说是快棋，好像放在一个类似于商场的那个一个比较宽广的这个空旷的地方，然后是可以围观的那种，应该也挺有意思的。这怎么有点像那种围棋普及活动，而不像正式比赛了？对，呀，我好像掉你都会掉线。了，还好现在不用讲棋了，要不我也掉。那就是还有就是大家棋迷也一直都比较关心的那个谷里石帆棋，就前面谷歌也比较遗憾，那个成绩并不是很理想，但是。你觉得就是怎么看？我觉得他还是缺少一点运气吧，因为如果单从内容上来看，他其实不应该是这个比分，甚至有可能更好，就是比。就不见得会落后，甚至还有可能领先。如果单从内容上来看，但是现在围棋好像他不能这么说。然后我也开过玩笑，如果从内容上看就能判定胜负的话，那我可能胜率会比现在提高个30%也是，我也不能这么是，说。这就是有一定的运气成分，而且现在看在高原上发挥，可能比实时发挥的更好一点吧。是，现在就是说，我们从内容上看，可能是说他，比如说占优的时间更长，或者说是棋可能一直都还不错，但是往往是在就一个地方就突然他就。会犯一些就是他这个水平不应该犯的错误，这个确实是很不应该。但是大家也都知道，谷底之间的争锋，他们从来都没有那种比较完美的棋谱，总会是那种错进错出，但是非常的精彩的。对，所以也不能说他犯错误就是多么的不好，只能说李世石可能是错误犯的比他少，把握的更精确一点吧。对，哎，那刚刚您也提到，就是说他们的棋谱就总是不会说像大家想的那么完美，但这个问题是为什么呢？就是好像因他们为俩一下的时候，这个就可能故他事们很多。对围棋追求的比较多，比如说像我们今天这盘棋，就小范明显就通盘，还掌握，没有给黑棋机会，他们两个就不会，他们两个
即使一方优势再大，还总会给对方一些机会的。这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嗯，可能是对围棋就是过于的追求吧，就是在形势好的时候也不退缩，就有一种那种比拼气势的那种感觉，嗯，所以才会造成就是很复杂，也很精彩。嗯，对，好的。有很多棋友问您，就是是不是入选了那个农心杯的中国队阵容？这个是选拔已经下了吗？还是？对对，这个选拔已经下完了。嗯，这次运气比较好。没有，那太谦虚了，肯定是。对，这个是等于是在我状态最差的时候，居然可以这个选拔入围，所以只能归结为运气比较好，就是前面棋输的太多了，可能人品都用在对人品都用在这上面了。嗯，但我觉得大家还是就是很希望能够就是有这个机会代表自己的国家出战，这种感觉。嗯，而且您好在这个农心杯上成绩一直也都还不错，就你觉得下那个的时候和下自己普通的个人赛心态上或者是一些有没有一些变化？变化倒是不大，嗯，但是那个还发挥起来更带劲一点，还有这种感觉，更有感觉棋下的，嗯，那也希望之后，您能够就是更好的，应该也不能说，就是说我上次跟您讲的时候，我印象特别深，当时看那个您的等级分是第二嘛，然后就觉得就是在这个年龄下，在这种竞争环境中能够保持这么靠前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嗯，对。然后这次的时候，这次就是稍微差了一些，但我相信您肯定还可以继续，对，更好的成绩。我也希望能接您的吉言，而且自己确实现在也在努力。嗯，希望能回到原来的位置。好，那今天的这盘解说就为大家解说到这儿了。嗯，然后也感谢大家的收看。之后的话可能这两天应该是没有什么直播，所以对，有联赛，我突然忘了。就是等于后天有围甲联赛的直播，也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对，希望大家能多多关注围棋 TV。 嗯，好，再见再见。